紧接着，我们邀请到行政院唐凤政务委员与我们分享今天的第一个主题——数位创新，让我们以热烈掌声欢迎。好，大家好，非常高兴有这个机会跟大家分享。那我正在等我的指纹，所以我先给他一下我的指纹。好，那大家可以看到这个 QR code 啊，不是外面那个重新贴的很醒目的那个简讯实验室的 QR code，这个是大家现在扫了之后就可以进入一个匿名的聊天室。那我的演讲各位可能知道，完全是作为 crowdsourcing 啊，所谓群众外包，就是我要讲什么完全是各位决定的。那在大家扫了 QR code 之后就可以进入一个匿名的聊天室。那这个聊天室里面，大家不管想要听什么，在接下来的半小时左右，你就po上去。那po上去之后呢，如果你看到别人提的问题，你也觉得想要问的话，那只要按赞就可以了。按赞的数量越高的，它越会浮到上面，那我就会花比较多的时间来回答。那如果在上面这个就是的问题，就是太多，那我大概不可能全部都回答完，那就是要靠大家按赞来这个排序哦。那在任何情况下，就是只要举手的朋友，那我们这边有看到有数位麦克风哦，数位就是很多位的意思啊，所以至少这边有四位啊，好麦克风，所以大家都可以举手的话，可以就是工作人员会递麦克风，那这样的话，及时的这个实体的互动的优先顺序是高过 Slido 上面的投票的啊。那大家有要post吗？好，有一个问题了。有一个问题问说，请问政府的数位转型啊，觉得这一阵子最大的改变或者最大的进步是什么？非常好的一个问题。我自己嘛是觉得说，在过去就是我们在2014，我自己是2014年年底哦，在行政院开始跟行政院同仁服务。 在当时呢，大家都觉得说，当民众好比像说5000-6000人，在网络上发起联署，或者是说发起一个 hashtag 一个主题标签或怎么样，那其实公务人员心里是感到相当的害怕，觉得说可能立刻就要翻桌了，或者说讲道理也不会听，或者是等等，就是总之当时还是有一种好像在网络上面很多人一起发表意见是一种好像会吵的这个才有糖吃的那样子一种感觉，那但是呢。在2014、15年那两年，我是有点像一个见习顾问嘛。那然后16年，我们就见习转正，然后就变成 full time，但是都还在同一个办公室工作。那我们的贡献主要就是让公务人员觉得说，不是会炒的有糖吃，是会炒的可以邀进厨房哦，一起炒糖吃，也就是从口部的炒变成火部的炒。那我有听到 moderator。 说今天都不要讲理论，只讲实务啊，所以我们就想说，那我们就举一些实际的例子。举例来说，在2017年的时候，当时在我们公共政策网络参与平台，有5000多个人在那边联署啊，在那边提案。那提案的这个东西就是包山包海，好比像说要我们把时区从 GMT 加8改到GMT+9，那个不止5000人，有8000人提案，说让我们时区停在加8，不要改到加9。 所以我们内部都把那叫做8+9啊，那这16000多个这个提案人呢，那我们就有一。 系统能够去邀两边的朋友一起来面对面的讨论，那讨论完之后就发现说，虽然呢大家有不同的立场、不同的想法，但那个价值是一样，就是大家想要台湾。 在世界上，这个比较被看到，比较 unique。那只是说，有一半的人觉得说，让 GMT 加8的其他人来到桃园机场，一定得改一下他的手表，是一个有用的一个方法。那另外一半的人觉得根本就不是一个有用的方法。那我们就用一个所谓循证治理的方式，真的去计算说，我们如果改这一小时的时区的话，那我们会对国内的经济、股市、对所有的包含用电等等，我们各部会、各局处的朋友，真的都去统计说，我们要一次性的花多少钱？ 以及每年都要多花多少钱才能够去做这件事情？我们算出了这样一个dollar amount。那算完之后呢，就问说，那这个 social impact 它这个社会影响力到底值不值得这个钱？那在我们协作会的时候，就有人提出说，其实现在的手表啊，很快你都不用手去调它了，它只要一连上基地台，它自己就调时区了。所以其实来台湾的旅客根本不会感觉到它的时区都改变，所以它的 social impact 是递减趋近于零。所以我们花很多很多的钱，但是没有什么 social impact，这个就是 S。
SROI 不够高、哦、那在这个情况下呢，哎，那大家就说好，那同样这笔钱我们应该拿来做什么，那这个时候大家就开始有很多想法，包含说我们把我们的最近在民主上面的贡献在当时这个大家在讨论的就是同婚啊这方面的讨论等等的人权上的贡献等等都让国际知道，甚至把开放政府这套方法让大家知道，我们花同样的钱甚至更少，但是可以达到让国际的知名度更高的这个 social impact， 哎，这个两边的人完全都同意哦。所以这个很小的例子就让我们知道说，其实只要你有某种方式可以让会炒的不是给糖吃，而是进厨房，那大家一起去讨论说，哎，这个政策的 SROI 多少，怎么设计等等，大家愿意就事论事，哎，一下子就是各种不同立场的人还是可以凝聚出共同的价值。所以我觉得这个真的是最大的改变跟进步。我们这两年的防疫的很多的工作，不管是口罩的实名制、简讯实联制，或者是疫苗预约平台等等，大概都是靠着就是不断有人 complain， 或者是打电话到192说这个你们的做法很糟糕，这个有更好的做法等等，那我们就立刻就是以24小时为周期在那边迭代嘛，不断的周转。那所以大家就会发现说，哎，真的一个好的想法过24小时之后，哎，下午2点就发现你的这个想法就变成我们的政策了，就不会再去担忧或者害怕说，哎，网络上有很多人有跟大家不同的意见，是可以凝聚起来了。希望有回答到这个问题。好，那有12位朋友跟那个飞鸿科技的 Joyce 想要问说，请问这一次的数位转型哦，最困难的点在哪里哦？其实对我来讲，因为我说我是公仆的公仆嘛，所以我的工作就是帮助我们的行政体系的朋友去设计一些让大家都安心而且都省力的一些做法来。所谓的安心省力，它是不 fungible， 就是说你不能够说我让大家安心但是要花更多的力气，或者是说你也不能是说我帮大家省力但是呢会造成这个鸽子啊、隐私啊、自然啊等等的各种不安心，这两个必须要是齐头并进。那这个齐头并进意思就是说，当我每次在设计新的制度或者是新的做法的时候，必须要把第一线的工作的人的这个需求考虑进来，不然的话我们就很容易设计出那种就是看起来有节省民众2小时的时间，但事实上是靠第一线公务人员爆肝2小时去做到的这样子一些做法来。那当机制在设计的时候呢，我举例好比像说，像我们在2年前的那个纾困的时候，大家可能还记得有所谓的什么纾困之苦哦，就是在就是扩大的那叫什么就卫福部的那个1957的那个 plan， 那就是说如果你的收入的集聚那不到那个纳税的基本集聚的话，那你可以去申请关于在疫情期间受到影响的这个补助嘛。那本来呢它是一个纸本的申请的一个方式，而且是让在地的这些卫生局啊或者是地方政府柜台的朋友去帮忙登打，但是因为一下子资格放得蛮开的哦，所以呢它登打那个速度就挤不上民众要的那个速度。那所以我们还有看到说这个新北市的朋友们搬了这个一箱一箱的纸本来中央，要中央帮忙打字，那就是那时候指挥官说出本市同根生，合作都愉快，对对对，那一个字啊，对，是那个时候。那在那个时候我们就真的是想到说，哎，那是不是有一种方法让大家更省力更安心，因为这些朋友他大概不一定有个手机，不一定有电脑，甚至你用 kiosk 或者是其他 ATM 等等的装置也不一定那么方便容易操作，所以真的你必须要就是是纸本，但是要贴近他们，但是呢你不能够是建筑在就是第一线的人员爆肝。所以到去年的时候，完全相同的这个 plan， 我们就换了一个方法，我们就告诉各地卫生局说，你根本就不要设置柜台在那个民政科，那你就直接送很多那个免付回邮信封的那种类似一种明信片这样的东西哦，那它是 A4 纸，那印出来离场也可以发，大家都可以发，那它只要写一些基本资料，然后呢影印，然后自己的存折封面，然后就投到旁边的随便哪个邮筒去，所有全国的这些申请单都会被集中到同样一个邮政信箱，那这个邮政信箱它就会去接到这种自动化输入，那或者是专业帮忙输入的朋友的这个 pipeline 上面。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呢，哎，我们就发现说，哎，民众也省了时间，他立刻就收到了纾困，那第一线的柜台也省了时间，那所以大家都是很安心的情况，因为大家都知道说，哎，这个 pipeline 中间
件，它是不会就是流到不该流的人的这个手上。那我们不管透过汇款啊、支票啊，或者是打手机啊、简讯啊等等通知他。那不管你是线上填写，还是你是这个纸本，到最后都会进入同样一个在自然隐私上面有确保的这样子一个 data pipeline 一个里面。所以最困难的，我想不是说去设计特定的东西，而是在设计的时候去把第一线的人员的实际的需求，在最早期就能够纳入我们的考量里面。只要能够做到这件事情，其实就是不断的这个叫什么，莫以善小而不为嘛，不断的去做一些省力安心的改变。那慢慢大家就会习惯说，在工作上面去看到可以去就是把它最佳化，或者至少让它更进一步的这些做法，这样子我觉得才有可能去动员，就是我们整个公务体系的每个人，他只要想到创新，这个创新真的 work， 我们就让它增幅嘛，就让整个公务体系，就像刚刚讲说打给1922说你想到一个好主意，然后明天就变成政策一样，可以去增快这个迭代的速度啊。但它这个必须建立在刚刚讲到同时省力安心的这个基础上面啊。那有十一位朋友们问说，哪一个产业哦最适合优先去做数位转型哦？我自己是觉得说，服务业就是你面对客户、面对实际上面会出主意的人，他数位转型的难度看起来比较大，因为大家的需求是多种多样的，跟制造业就是你是主要是把它的品质或者是说它的自动化生产那个 pipeline 规划好，感觉上是服务业难度比较大。但服务业也有一个好处，就是像刚刚讲到，就是每个顾客，我们说这个闲货才是买货人，就是他如果对你的就是有那种一星两星的评价的话，那只要有某种方式去让他邀请进来变成共同创造者，那这样的话其实你某种程度来讲是把你的数位化要往哪里的这个 priority 那个 agenda 就是要往哪里走这个议程，怎么样做是比较重要的等等，都是用群众外包的方式来决定。所以我觉得虽然它挑战大，但是当引入了，其实有时候很简单，就像 Slido 这种系统引入了某些民主的机制的话，突然之间又没有那么困难。所以我会觉得说它既是一个挑战，但是其实也是数位转型的一个增幅器了。希望回答这个问题啊。好，那有九位朋友们问说，十年制的政策是不是要检讨？因为现在大家几乎都没有在认真扫。不过前几天的那个新闻出来，就是不管是中立西堤嘛，或者是板桥嘛，好像有海底捞，如果没有记错的话，就有几个点嘛。那这些点其实就是非常明确，就是如果你有留十连制，不管你是写你的联络电话，或者是你是扫简讯十连制，那其实第一时间你就会收到这个狂烈要做 PCR 等等，那这个传播链到那边就可以有一个眉目。那但是如果没有扫的话，那就没有收到通知，没有收到通知，可能就自己的亲朋好友会陷于危险。所以我想重点不是说简讯十连制或者纸本十连制，或者任何一种十连制，只要你有做任何一种十连制，那当这样子的就是每天的确诊个案，今天应该是10个嘛，十个到100个中间的时候，就是我们还有足够的能力去做精准的疫调跟自动通知的时候，那基本上去有扫十连制就可以，可能这个就是拯救自己跟旁边的亲朋好友。所以这完全是就是 appeal to self interest， 就是说不是说你做这件事情是为了贡献对大家好，而是说做这件事情就是你早一步收到通知而已。所以确实就是我们有看到大概一个多月前大概是刚好30天前吧，每天扫十连制的这个数字是从大概一天1000万则左右就降低到了大概900多万则，所以这个减幅也不是减了非常多，就是大家的意愿减了可能接近10%左右。那但是我相信就是这阵子大家发现说这个十连制不管哪一种真的蛮有效果之后，那这方面的活动应该就比较活跃了，又回来哦。那所以如果想要看说，那疫调人员到底有没有在用这些资料的话，包含疫调人员调了几次等等的这些资料，都可以在我们的 sms.1922.gov.tw， 就大家最近希望大家都去打预约第三剂哦。那个1922.gov 那个网站前面加上 sms 点，那你就可以到一个我们叫类似透明度报告的这样一个网站，那大家都可以知道说医疗人员到底有没有在做事，实际上是有。那以及就是28天前他删除了多少则的简讯，大家到底扫的情况怎么样？而且你也可以输入你自己的手机号码，你收到一个 OTP 代码，输入之后你就可以看到，甚至还可以下载在过去28天哪些卫生局处的医调人员在哪
天调了你的这个十年制的资料，所以这是所谓的双向的 accountability 了，双向给出交代。那在这样的情况下，至少就是如果从这边的角度来看，说习惯或者是疫情缓和，那至少我们现在这段时间里面或接下来的28天，就是十年制特别有用，而且真的有在用的28天。所以还是希望大家就是养成良好的习惯，那主要是保护自己了，保护别人的程度当然可能也有一些，就跟疫苗一样哈。先回答这个问题。有14位朋友们问说，您对未来的想象是不是有政府的元宇宙的这个场景，就是 Metaverse？ 其实大家，我不知道大家听到 Metaverse 的感觉是什么。我是有一种好像nostalgia， 就是好像我回到我小时候的那个感觉。我碰到这个字是1993-94年，我那时候看Snow Crash 这本小说，那很喜欢这个概念。那然后，但是后来好像因为中文，我们把那个 Metaverse 翻成 Meta 语哦，有时候就是这样子，就是一个翻译的名词，这个可以决定它到底会不会走红啊。那所以翻成 Meta 语的结果就是说，大家不是等我一下啊、哦，这个怎么样？但是 Meta 域的结果就是它的这个概念的 R 值就没有很高，就是并没有达到1:10/100的这个程度。当时如果翻成元宇宙的话，可能是会比较红。那所以在当时就是1992-1993年，我接触到这个字的时候，是另外一个字叫做 cyberspace， 是比较红的一个字。那但是不管是 cyberspace 还是 metaverse， 它在讲的都是 share reality 嘛，就是共享的实境的这样子一件概念。那为什么这个概念现在又被翻出来？当然就是因为说，在我们当时1993-1994就是 Y Web 开始兴盛的时候，大家想象就是说，每个人都可以架自己的网站，每个人都可以安排自己的空间，每个人都可以是自己的所谓的 Web Master， 就是在网际网络、全球资讯网上面的主人等等，有很多就是个人化的东西。那但是呢，后来随着 Web 2.0 的出现，随着所谓的 Recentralization 重新中心化的这个状况，所以好不容易就是从少数的电视或者广播频道这个中心化，变成每个人都可以加网站去中心化，每个人都可以 设置自己的 email 啊等等的服务，又重新中心化了，就是我们的传讯软体就那么几个，或墙上的网站就那么几个的这个情况。那所以从现在感觉到这个 metaverse 这个字出现，就好像是大家想要有一种乡愁，想要回到1993-1994年，就是每个人都还是可以是自己的站长的那样的一种感觉。但是当然它的体验或者方便的程度应该是要和就是 web 2.0 的时候是一样好，一样方便，而且甚至更有沉浸式的这种感觉。就是好比想说现在这边还是有一些空位嘛，那大家的想象就是说，那可能过个2-3年，那我这个眼镜上面加装什么元件之后，我稍微按一下，那空位里面就冒出新的这个听众啊，那我们也就不需要特别去分说哪些人是实体来的，哪些人是远距来的等等这个情况。那不过我想就是这部分当然我是很赞成的，就是 share reality 的部分。但是我们作为就是政府还是希望说就是它真正是多元的宇宙，它是一个 multiverse， 不要又中心化起来了，就变成说，那你有Facebook 账号，像应该叫 Meta 账号，有 Meta 账号跟没有 Meta 账号，又变成这个花园的里面跟外面，又变成二元宇宙的情况。所以我想就是确保每一个人，就像在我以前玩的这个 Second Life， 或者是VR 刚兴盛的时候，我用了 High Fidelity， 或现在很多人加 Minecraft 伺服器啊等等，就是每个人都还是可以安排这个空间互动的模式，成为就好像我们今天安排这样子的一个演讲会，大家坐的方式、看的地方等等等等，这个都是主办单位他有一定的这个安排的权利哦。那希望不要又变成说，只有这个少数几个单位或者几家这个大的跨国公司来安排这个人跟人互动的这个方式，那样的话又回到就是二元宇宙的这个情况去哦。那所以我们这部分我们会持续去保持往这个方向来开发。有11位朋友们想要问说，那在后疫情的时代政府的智慧治理的政策有什么样子的影响
我觉得这里面有一个蛮大的影响，就是大家对于就是所谓的资料自主跟资料互助这两个概念，在以前是非常抽象的概念，我们等于没有什么实际在运作的东西实例可以指给大家。像以前我们都会举健康存折啊、健保快易通啊等等来当做例子嘛。那当然这些是很好的例子，可是在疫情之前可能就没有十分之一的台湾人有装健保快易通，就是说真正有日常在使用健康存折的人事实上是人口的一个零头而已。那但是当然在疫情的期间，健保快易通变成大家非常常用的东西，不管是你当时用来订口罩，或者是后来三倍券、五倍券、疫苗预约等等包含现在这个最夯的那个接种证明啊等等，都可以在快易通上面很容易的看到，所以它的使用者就一下就超过应该是人口的三分之一嘛，现在应该已经往二分之一迈进了。那所以我觉得这就是真的很好，就是大家开始了解到资料自主权。那就像刚才讲的，就是你扫简讯十连制，你应该要有这样子一种地方 SMS.192 让你看到说这个资料最后流向哪里，以及谁怎么样子去应用，去反向的去监督那个医疗人员一样。那同样的，在健保快易通上面，大家也可以很容易的看到说，哎，你上一次去不管是中医、西医、牙医啊等等，处方用药等等，所有检查证明，那你全部都可以在这个 App 上面知道说，哎，那这个是哪一个医师人员在哪一个医师机构去做了怎么样子的处置等等。那这个当然一方面有 accountability， 就是你可以确保它的资料品质的正确性。那二方面呢，如果现在就是大家用健保快易通的话，就会发现说，哎，在上面已经开始有所谓的虚拟健保卡，就是你按一下出现一个 QR code， 那这样的话其实对方不管是医生或护士不一定要跟你在同样的地方，只要对着镜头，那他能够读那个 QR code， 你也完成一次刷卡的动作。所以我们就把实体上面的服务这个 norm， 就是社会上面对他期待的这种规范，直接带到数位这边，不是在数位上面好像重新建构一套他可能大家不习惯的做法，而是说当你在透过荧幕刷健保卡的时候，那个使用方式包含事后的追踪等等，就跟这个在实体刷健保卡是完全相同的。那为什么我们就发现说，哎 ，QR code 在这些场景里面，大家的偏好都是用 QR code， 而不是去用理论上会比较快的，好比像说 NFC 啊等等的技术呢？就是因为 NFC 确实是很快，没有错。但是 NFC 你很难知道它到底交换了什么讯息，就是说，我是没有办法用脑波来读电波了，我想大家也比较困难。所以在这个情况下，就是当它 NFC 感应的时候，你就只能相信那个就是端末上面到底显示的东西。但是如果好比像说大家用 QR code reader 去解开这个像 Slido， 大家就会看到一个网址，简讯十连制你就会看到一个各自运用声明，说只能用防疫目的使用，跟它15个乱数产生的代码，那就你可以确保说，哎，它真的就跟在那个就是 poster 上面，就外面海报上面印的东西是一样的，所以每个人都可以第三方的去检证它。那这样子的第三方检证要有另外一个好处，就是每个人都可以在这个开放的标准里面去自己再写出新的应用的情景来。举例来说，像简讯十连制，大家可能一开始是用LINE 上面的集管家在扫嘛，那个其实就是速度也没有很快，所以很快大家都一人一信的去写信给 LINE， 那然后把 LINE 的那个五星还是四星的评价开始往就是比较少的那个星去拉，直到 LINE 又加回了加朋友了，那边也可以扫1922嘛。那后来包含像就是台北通啊，或者是台湾社交距离啊，或者是趋势科技啊等等，都加上了他们自己就是比较方便的也比较创新的这样子基于这种开放标准让大家可以扫简讯十连制的这个做法。所以他就把在以前是在政府的标案上面可能只有就是得标的那个厂商能够做的事情，把它拆散成为说，哎，没有，我们只是建立一个开放的标准，任何地方政府或者是任何的企业，那在就是不破坏我们一开始设计的这个隐私保护技术的框架底下，也都可以自己再去做就是第三方第四方更多的创造跟更多的利用。那这样的好处就是说每个人都可以因地制宜的去设计出就是很好的做法来。所以大概这是政府智慧治理从 for the people， 就是我们要按照民众需求设计一套制度或者是一套系统，变成 with the people， 就是我们只是设计一个标准一个基础，那每个人在这个上面按照他实际的需求都可以设计出更多的东西来的，这样子一个差别是从 for the people 到 with the people， 我觉得是在这个疫情时代最大的这个影响。好，
那有13位朋友们想要问说，那有哪些数位的方法可以帮助台湾的企业跟上国际的 ESG 的潮流啊？其实就是国内的企业并没有在 ESG 潮流里面缺席嘛，大家的不管是 GRI 报告啊，还是从就是 CSR 一路到 ESG 的就是对外的沟通啊 ，stakeholder engagement 啊，其实都做得蛮不错的，所以可能不需要说这个好像我们没有跟上这个潮流，我们事实上是在这个潮流里面扮演很重要的角色。那我想最重要的这个在 ESG 转型的过程里面，就是刚刚讲到就是mutual accountability， 确保说每一个人做的每一个行动，那他都可以去跟你完全不相干，既不是你的顾客也不是你的 supply chain 的朋友去讲说，哎，我用一种你很难否认而且可以参与的方法来证明说我做这件事情它真正有达到 environmental impact 或者是有达到 social impact， 也就是协助大家去建立这样子的一种可信的量化的系统的技术。那像之前大家可能有看到这个环保署这个拿我的照片去就是 push 一个叫做奉茶的这样子一个软体那就是他那个照片说这个叫做唐凤，然后把我手上拿个茶壶就说这个叫唐凤茶就是唐凤奉茶的意思那个还蛮 viral 的，好像仅次于那个客委会的什么唐凤国台湾老婆耕田的那个。那因为大家知道说我不主张肖像权跟就是智慧财产权嘛，所以就是随便混搭我都不会去说什么所以各部会的那个小编都非常的有创造力。Anyway， 所以在这个过程里面，大家就发现说，像奉茶这种，如果他有装那个 app 的话，他最近有改版就是你一打开就可以知道说，你好像玩宝可梦一样，在附近的哪些可以倒水的那个点，你打卡留言换金币，反正就是跟宝可梦在道馆道场能够做的事情是差不多的，那你就可以马上看到说你的每一个行动，它事实上是相当于种了多少树，或者是相当于减少了多少温室气体排放量，往近邻又有多少贡献等等。那就是同样的，就是莫以善小而不为。当你的每一个这个行动，它是可以量化，而且可以被肯认的时候，那我们就看到有相当多的企业不管是人寿啊，或者是我们国营事业，像中油啊，中油好像有一个口号叫做什么"奉茶就是加油"的意思什么之类的。反正每个人都可以在这样子的概念上面再次的去二次的三次的创造，但是每一个就是奉茶点或者是奉茶站，它实际造成的这样子在就是环境上面的贡献，都用一致的方法放到这个 app 里面。所以不管你在哪个奉茶点做了这样子的就是倒水的事情、节省宝特瓶的事情等等那这个它都是 accountable， 就到最后都是可以去追踪，而且可以写进所有帮忙的这些机关组织的 ESG 的报告里面。所以其实简单来讲，就是所谓众人之事，众人助之。就是当你要做 ESG 的时候，你要证明这个是对他有公共利益的。但是最好的证明方法，就是让每个人都有，就是稍微参与一点点，在里面稍微贡献一点点的这样子，就是进厨房一起炒汤吃了的这样子一个方式。那只要越有这样子的方式，我觉得就是在 stakeholder engagement， 就是跟利害关系人的讨论上面，我觉得就会越有这种就事论事的这样子的做法好，那我看到这个工作人员举牌了，所以后面的这个问题可能是就没有办法都回答，但是我就是都会看到。那最后我是想要跟大家分享，就是说我之前这个大家如果有看我的 Twitter， 我在Twitter 上面都是有 pin 一首诗嘛。那首诗其实就是我对数位转型的看法。那首诗是英文的。那为什么我会写这个呢？是2016年，当时我知道说我要入阁担任数位政委。那但是因为台湾之前没有数位政委嘛，所以有些朋友都问我说，那你在这个 Digital Minister 这个职位上面，到底要做些什么事情？就你的 job description。是什么？那我就问这个院里面的朋友，他说他们也没有这种 job description， 因为以前没有过数位政委，那我得自己写一个。所以当时呢，我就自己写了一个。当时我应该是看到施正荣老师他提出 Internet of Beings， 所谓智联网这样子一个主张。我想说，我们如果把 Internet of Things 变成 Internet of Beings 的这样子一个想法，也就是说把只是机器跟机器连接变成人跟人可以透过这个彼此造福、彼此连接，那我们对于这个时代的别的科技，那是不是也可以做类似的事情？所以我 job description 那在这边就是跟大家分享是这样子的。When we see the Internet of Things, let's make it an Internet of Beings. When we see virtual reality,
let's make it a shared reality. When we see machine learning, let's make it collaborative learning. When we see user experience, let's make it about human experience. And whenever we hear that a singularity is near, let us always remember the plurality is here. 谢谢大家，谢谢。谢谢唐凤政务委员精彩的分享。